清晨，朝阳自海面跃起，金色的光芒洒落海面，仿佛唤醒了沉睡的大地。千万年来，海风冲击着这片大地，形成了宛如艺术品般的奇岩异石。让我们带您用多样的角度来感受北海岸与山海共生的独特之处。来到北海岸，最著名的就是奇特秀丽的自然景观。在老梅，其海岸线因受海浪侵蚀，发育成海石沟，又称石槽。每年清明前后，大片海藻附着在石槽上，放眼望去，绿意盎然，仿佛为大地披上一袭梦幻的碧绿长袍。在老梅一旁的石门，有一座高约十公尺的海石拱门，又称石门洞。这里拥有欣赏海景的辽阔视野。再往东走，会来到金山的狮头山公园。这里有着著名的夫妻石，水面上分歧的双屿，又被称为烛台双屿。从金山往东走，则会来到国际知名的野柳。野柳以海石地形闻名于世，拥有着各种独特的岩石奇景。蕈状岩是外观上大下小，看似蘑菇状的石柱，其中外形酷似女王头的俏皮公主是野柳的新地标。成群伫立在海岸边的烛台石，其像烛火的球形结构，搭配周围的环状沟槽，就如同蜡烛台一般。其中名列世界十大不可思议地景的女王头，更是闻名国际的海石奇观。而限定开放的第三区，丰富的地景又被称为女王的秘密花园。鬼斧神工般的自然地景，让人见证大自然的奥妙。这里的豆腐岩整齐地排列于海面上，形成白色浪花流窜于缝隙间的景象。而24孝山则是拥有24个蕈状岩排列于山壁上的特殊景象。除了世界知名的野柳地质公园外，和平岛的天然景观也一样奇特。和平岛因气候造就了许多奇岩怪石，在这里可以近距离观赏独特的地貌景观，更可以发挥您的想象力去观察许多造型奇特的岩石。除了景观之外，也可在海石平台潮间带上探索丰富的多样生态。和平岛旁的阿拉堡湾，波涛浪花冲击在有着特殊格纹状的岩块上，是外国媒体选为世界21个最美日出观赏点之一。北海岸的奇岩异石构筑出最具魅力的岩石地景，不分日月星辰的交替，与浪潮一同谱出一首首最绚烂的海洋交响曲。北海岸靠山临海，因此这边的产业、人文、宗教都跟山与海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早年聚落多是依靠资源而形成，有靠山吃山、靠海吃海的生活形态。在北海岸，山海共生的产业是最重要的经济活动。石门、三芝至今仍有不少依着山势层叠的梯田依旧在耕作，而观音山则是因为雨水日照适中，非常适合竹笋生长，因此这边的竹笋品质优良且鲜甜又多汁，
而在海边的居民有句地方谚语：车沙是十八九，风刚完猫二靠，是形容渔民每个月心中最期盼的两个大潮。金山黄火捕鱼是全世界独一无二的传统渔业技艺，渔人奋力在黑夜里举着熊熊火光的火把在池网捕捞，海面数千鱼群在海上飞溅的画面更荣获国家地理杂志摄影大赛的殊荣。也因为渔业的发达，万里每年秋冬季盛产各式海蟹，绝对是饕客们的最爱。因临海的生活方式，有句谚语：裸海客妈奏，酒花客翁牙，形容讨海人期盼神明保佑出海平安的信仰。野柳保安宫位于野柳渔港旁，主祀开漳圣王。保安宫每年的神明进港活动，由村民抬着神鱼冲跳进保安宫前的渔港内，是全台湾独一无二的宗教民俗活动。而位于金包里老街的慈护宫妈祖庙，每年妈祖绕境出巡，是全台唯一配合潮退举办的宗教庆典。石门著名的十八王宫庙，矗立了一尊30公尺高的黑龙一犬铜像，气势无比雄伟。据说在此用粽子祭拜，灵机显赫，故石门肉粽便随之盛名，成为地方特产小吃。山环水抱的法鼓山是台湾佛教四大道场之一，园区建筑内殿中透显出开阔的气度，体现出佛教沉稳安定的特质。位在观音山内的凌云禅寺，在日据时期曾经当选为台湾八景。正殿内巨型千手观音神像是国内最大的室内佛像之一。除了宗教外，位于金山的朱明美术馆像一座绿化优美的公园，增添了北海岸的异文气息。而基隆的大五轮炮台是过往军事的重要据点，其建筑保存完整，展现早期军防的特色。北海岸的人文底蕴彰显出传承的生命力和创造力，更是这里珍贵的宝藏。在现今繁忙的生活形态中，休闲运动是乐活的最佳方式。在北海岸，透过多条自行车道的串联，可以让民众完整体验北海岸的乐活时光。浅水湾是双湾自行车道的起点，弯月形的优美海岸是戏水的最佳去处，沙滩旁的步道更能感受海风的浪漫。双湾自行车道从浅水湾开始至白沙湾，沿着海岸的平缓车道骑行，可饱览一旁的壮阔海景。途中的芝兰公园海上观景平台宛如是延伸到大海中央的伸展台，也是沿线最梦幻的打卡景点。双湾自行车道的终点为白沙湾，白沙湾有绵延近1公里的纯白贝壳沙滩，这里拥有齐全的浴场设备，是北台湾夏天的消暑圣地。从白沙湾游客中心整装，沿着湾塔自行车道继续往东前行，在途中会经过石门婚纱广场，蔚蓝海岸配上纯白的回廊，让人仿佛置身在地中海的希腊海岸。湾塔自行车道最终抵达台湾最北的灯塔富贵角灯塔，其黑白相间的外观是海上的地标，更是拥有百年历史的景点。如果想贴近水面，中角湾的湾内风浪稳定，适合划着 SUP 到海上欣赏北海岸风光。
中角湾也是北台湾最佳的冲浪地点，每到假日总是聚集许多冲浪客齐聚海边，追逐一波波袭来的浪潮。除了海上活动外，一年一度的万金石马拉松为国际性赛事，每年吸引世界各国的马拉松好手参赛。在往东的万金自行车道，其终点为野柳，途中会经过金山，在一整天的疲累后，可在金山享受温泉。来自大屯山的火山地热，是金山自然的珍贵宝藏。泡温泉、赏海景，是金山温泉的一大特色。旅客可以在温暖的泉水中，欣赏北海岸的山海景致。在泡汤之外，金山老街也是到此必游之处。金宝里老街已有300多年的历史，老街上酥软不粘牙的麻烙，手工现做的蛋卷，真材实料的巨无霸芋圆，和有多种口味的肉包，到此不妨带些伴手礼回家。北海岸因地理位置和丰富的生态资源，是鸟类迁移的必经之地。金山的清水湿地在特定季节里可以看到罕见的黑面琵鹭，或是成群聚集有着细红双腿的高翘鸻，当然还有体态优美的白鹭鸶等多样化的鸟类会在此出现。而观音山因生态完善的关系，常有猛禽在迁移的过程中停留，每年的3到5月可观察到猛禽过境观音山，欣赏其盘旋于空中的美丽景象。位在观音山游客中心一旁的猛禽馆，游客可以从展示馆中了解有关猛禽的相关知识。而在植物种类方面，每年2到3月是3枝的樱花季，山谷间绽放出粉色的浪漫，宣告出万物回春的新气象。如果想来场轻松的旅程，北海岸靠山临海的慢活步道是您最佳的选择。位在金山的狮头山步道是一条凉爽而幽静的林荫步道，步道的终点三面临海，视野极佳。在这里可以远眺伫立在海中的烛台双屿，更能登高尽收美丽的海线景致。位于石门的灵山鼻步道是一条平易舒适的平坦木栈步道，这里也是电影《不能说的秘密》的拍摄场景。朴质的木栈道搭配优美的海浪沙滩，让人可以感受到电影中浪漫的气氛。而越过灵山鼻渔港，可以来到一条沿着海岸的平缓步道，步道两旁布满着有明显切面的岩石群。这里的岩石因常年被海风磨蚀而产生尖锐棱角，因而有风棱石之称。位于大武仑山的情人湖公园有一坐落于山里的湖泊，情人湖因其一大一小相连的湖泊像是情人互相依偎而得名。园区内有环湖步道和吊桥，可以一边享受芬多精，一边欣赏湖光山色。公园内的环山步道可登高望远，鸟瞰大武仑澳底渔港。在渔港的一侧是湖海湾，设有休闲广场，也能沿着海岸通往万里的狮子公园。渔港的另一侧则是外木山海岸，这里有完善的滨海步道，也能远眺美丽的基隆屿。除了临海的步道之外，青山的观音山也是另一种选择。观音山是由淡水河北岸远眺似观音躺像而得名。观音山的灵梢步道
全长约800公尺，平坦舒畅，宛如穿梭在林间的空中廊道。步道旁的生态园区有观音山石、赏樱平台等游憩设施。一旁的观音山游客中心，除了提供旅客服务外，也规划了一座石雕，是观音山的重要地标。在石雕旁的牛岗棱步道，途中有规划完整的木栈道。终点的观景台可以远眺淡水河口和台北港。若想挑战一下体力，可选择海拔616公尺的硬汉岭。登上硬汉岭后，可居高临下俯瞰大台北地区，壮丽景致尽收眼底。北海岸有着大自然赐予的宝藏，在此您可以放慢脚步，细细品味这片山海交融的世外桃源，尽情享受一趟充满知性与感性的欢乐旅程。